大家好，我们这节课呢讲一讲八旗编审壮丁的问题。这个实际上是八旗制度里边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尤其是在入关以后。清军入关以后，我们说过了，它一个最重要的转变就是向军事编制，军事职能的转变，加强了军事职能。这个八旗常备兵制也是在入关之后建立的。我们说过，在清朝入关之前呢，是入则为农，出则为兵，耕战二世，未尝偏废。也就是说，他既是兵也是农。可是在入关之后呢，就不是这样了，而是建立的这个常备兵制呢，八旗兵丁呢就开始向职业兵转化。他这种做法是怎么做呢？就是在八旗的各左领里边，从各左领的人丁里调补骑兵。调就是挑选的意思，补呢就是补缺补充，不是补充，而是调，而是那个就纳入这个兵丁里边的那个意思，调补骑兵。同时呢，固定兵额，这样左领我们也说过，它是八旗的一个基层单位。这里有一个问题呢，也要强调一下，就是左领它不是由户组成的。我们那个户口册的一般的来说都是按照户一共有几家几家啊，可是左领呢它是由丁来组成的，丁也就是壮丁。按照清朝的规定呢，八旗的男子只要是成年就是壮丁。那什么样的标准就是成年了呢？这个呢是在有清一代也是不断的变化的。比如说在开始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标准，就是身高达到五尺就可以去放入丁册了。还有的时候就是年龄到十八岁，当然是虚岁啊，年龄到十八岁就可以成为壮丁了。这个呢是在不同的时间，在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标准。另外呢，就是外八旗和内务府壮丁成丁的标准也不一定。不过总而言之呢，只要是男子达到了当时所规定的标准就成为壮丁。到了年满六十岁呢就退役了。这个退役的叫什么呢？就是退丁或者老丁。这是丁。清朝这个八旗的兵就是从丁里选拔出来的。选出来的这个兵呢，主要我们称为甲兵，也称为甲丁或者披甲。我们看跟八旗制度有关的一些东西都会看到披甲这两个字。这个披甲呢就是从壮丁里选出来的。这个从壮丁里怎么选呢？他这一般的来说，不是说所有当了壮丁的人都可以当兵，而是他有固定的额数。这个在这个金德纯也是有一本，是有一篇文章叫《旗军制》，这个是比较早的记录八旗选丁之法的这么一篇文章啊。他说这个选择卒伍的办法，一左领壮丁是200名，以五尺之表度人如表。他这个到六十岁而免，这就是说从最早的时候就有这么一个规定。这个规定呢，就是把清朝这个左领下的男丁，也就是壮丁，分成了两个部分。一部分就是得以去披甲成为甲兵，可以成为兵的。还有那很不是这个左领呢，在有些情况下他的男丁很多，不是所有的男丁都能够去披甲。那其余的那些人叫什么呢？就叫做余丁，就是剩余的余，多余的余。所以这个就是八旗制度里边非常重要的一个内容。选中了就是甲兵，得到了调甲机会以后，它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可以得到粮饷，也就是得到一份钱粮，它就有了生活的这么一套依据了。那得不到这个调甲机会的这些余丁呢，满语叫做苏拉，也叫闲散，就是没有任何事情，无职无差，这种人就是旗下的平民。八旗甲兵呢是有固定额数的，
一般的来说，美佐领啊，它有这么一些名目，就是亲军、亲近的亲，前锋护军，然后有马甲、步甲，还有将役。它的规定呢，就是这样的一些职位是76，这是俄兵。努尔哈赤初建八旗的时候，他规定是每个牛录是300丁，这个呢，在我们前面的课里已经讲到了。后来啊，就是逐渐的削减。到了皇太极的时候，规定就是满洲、蒙古的壮丁是每2个人披甲一名，汉军的壮丁呢是每5个人披甲一名。这个大家一听就可以看出来，5个人里只有1个人可以当兵啊。到了清军入关之后，因为战争特别的频繁，也一度改成了就是4个人里头有1个可以披甲，一直到了康熙朝的时候都没有再更改。后来呢，就是基本上是这样固定的，一直到了嘉庆朝，最后有一个规定，就是每一个佐领下他的甲兵是150名。所以大量的男丁呢是没有披甲的机会的。同时还有规定，就是这个边审壮丁和我们刚才就是上一堂课讲过的3年1比丁一样，就是3年要边审一次，凡是在这3年里马甲有出缺的，出缺什么意思啊？比如说在战争中战死了，这个名额就空出来了，或者是满60岁了就退了，就是退丁了，那这个名额呢也空出来了。这样的时候就要在本佐领的壮丁里再调补，来补这个缺。调补的时候是有标准的，在早期的时候它的标准是考试骑射技艺，到了后来呢，这个考试及骑射技艺之外还要考虑到是一种福利政策一样的东西，就是好比这家里头一大群的哥们儿可是比较穷而没有能够调甲的，那就照顾一下这家等等，也就是二者兼顾。可是无论如何，骑射技艺是第一位的，这个也就保证了八旗兵丁他一定要有最基本的在骑射技艺上要可以过关，否则的话呢，他的这个战斗力就无法保证了。这些被挑甲挑出来的这些人，就组成各个佐领里挑补而来的常备兵呢，就组成了一支常备的军队。他从行政上来说呀，他还归本旗的都统和佐领来管辖，可是在军事系统上他就是独立边营了，而且在独立边营的时候也有专职的军官来统帅他。这里要讲到的就是八旗兵他们都是依靠什么来生活的了，一项就是旗地。这个旗地就是清朝统治者在入关的时候还有一点儿想要继承入关前的那种做法，也给这些八旗兵丁呢分配土地。分配土地以后呢，他们种了地有他们自己的收入，依靠土地的收入。所以为什么清初最大的一个弊政就是圈地的，就是因为他圈地的目的就是为了安置这些从关外入关的八旗官兵的，是为了给他们分配土地，保证他们的收入的。可是这个实际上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些八旗兵丁连年征战，他们不可能有时间从事农业生产，而且这些人他们成了职业兵之后，他们也不善于经营土地，所以后来呢，就是主要是依靠粮饷。他们既然依靠钱粮，在清朝的时候呢就称为钱粮，钱粮的意思一个是钱，一个是粮，也就是银子和米。这些八旗兵依靠钱粮过活呢，他是这样，就是一家比如说有3、4个壮丁，这3、4个壮丁里只有1个人能够充补甲缺，其余的这些人就都得依靠这个甲兵的饷银为生。所以呢，旗人家庭啊，他生活水平的高低
关键在什么呢？就在于有没有人，这家庭里的兄弟们有没有人得到披甲的机会。另外呢，就是有多少人得到这个机会。八旗里边有各种各样的等级，比如说有汉军，有蒙古，有满洲，那他们的披甲，他们的左领下披甲的名额是不一样。刚才已经说了，在皇太极的时候开始，汉军披甲的机会就要比满洲和蒙古少。满洲两个里头取一个，满蒙是，那汉军里四个里才取一个，那就说明了他这四个人都要依靠这个甲丁的一份粮饷过活。那满族人呢，就是两个人里就可以依靠一份，那他当然就要比汉军的生活富裕一倍。这个是在满蒙汉这三种旗分不同的有这样的区别。入关之后呢，旌旗披甲的机会就要多于驻防霸旗，也要多，这个佛满洲的机会也比新满洲的左领要高，而且一般的来说呢，就是外八旗的披甲的额数也要高于内务府。也就是根据不同的等级，它的经济待遇的不同，最主要的就是调甲机会的多少，这个是一个很特殊的内容。刚才说了半天这个调甲的钱粮啊，粮米啊，下边呢我们就详细的讲一讲八旗的奉饷制度。刚才说到了入关前的时候啊，八旗兵丁啊是没有粮饷的，他甚至买马、制装，就是制作自己打仗的这些装备，都要靠自己筹备。那什么都靠自己筹备，是不是就是依靠土地为生啊？事实上，这个是不可能的。所以，他的经济基础是建立在什么之上呢？他是建立在强掠之上的。在当时呢，就是有一个汉族大臣就有过一个总结，他说我国呀，就指的这个清国了啊，地广人稀，共富极少，也就是说这个国家他想要从农民身上来这个罗掠共富是很少很少的，那靠什么呢？全赖兵马出去抢些财物，也就是他就是去靠打仗的时候去罗掠，这是他的经济的一个最主要的来源。所以当时朝鲜有一个叫李明焕的人，他曾经有机会到赫陀阿拉，也就是努尔哈赤建都的那些地方，辽东那一带去。他在那儿呢，他回来写了一本书叫做《建州文建录》，他在这里就说了，他说这些八旗兵丁啊，出兵的时候是无不欢乐，非常高兴，特别愿意去打仗。其妻就是他的老婆呀，也非常的高兴，为以多得财物为愿，就是希望能够抢得一些财物。如果这个兵丁的家里有四五个奴仆，那这四五个奴仆呢，也都抢着去，都愿意去打仗，专门呢就是为了抢掠财物。所以强掠呢，就是这些人在军事发展过程中赖以为生的基础。八旗兵丁为什么那么勇于战争，奋勇争先，也不怕死呢？他的原动力就在这儿。所以那个时候在清朝入关之前，就管这种做法叫做抢西边。因为当时的这个就是汉族人所居住的地区是在他们的西边嘛，所以他们就叫做抢西边。后来到了皇太极的时期，因为有很多的汉族大臣呢，就进入了满这个清朝统治的这个政府之中，所以这些人就劝告皇太极说：“动作不可以啊，抢之一字岂可以为名乎？”因为这个传统社会，汉族这个传统儒家社会里特别强调的一个，就是什么东西它师出无名是不可以的，不能说我就是想去抢我就去打，这就叫师出无名。所以呢，到了入关以后，这件事呢就是必须要扭转的，所以才要就是为八旗建立壮丁的编审制度。建立壮丁的编审制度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那就是确定他的奉饷制度。下边就具体的我们就讲一讲八旗的兵饷啊。八旗兵饷大致呢可以分为两种，
一种是银，一种是米，这个是根据兵丁不同的身份而各有等差的啊。一方面刚才说了，你调甲的机会越多，那你当然就有越富裕的生活。除了这个以外，不同地方的旗人的粮饷也不规定也不一样。大体上来说，京旗的粮饷就要高于各省的驻防旗人。它的规定呢大约是这样啊。就是先说京旗，京旗比如说它主要的几种，就是每一个左领每一种兵丁它大约分三种，一个是旗里边最高级的，可以说是小官的，就是领催和前锋，他们呢每月的饷银是四两，每月是四两银子，完了呢有46斛米，这一斛合多少担，这个有轻一担它是有不断的变化的，大致是20多担吧，这就是每年有40多斛米。马甲呢是这个兵丁里边的第二等，也就是最多的骑兵啊，就是最多的就是马甲，这些呢是每个月是3两，米和这个前锋领催是一样的。第三等就是步甲和养育兵，这个就是比较低级的这些兵丁了啊，他们每个月的粮饷是2两，米呢是马甲的一半，是22斛。马甲步甲里也有更低的，就是1两的。我这里说的呢是京旗，就是北京八旗的待遇。那驻防八旗呢，比起北京八旗就低了，低到哪儿呢？就是领催和前锋每个月是1两，马甲的月银是2两，步甲呢是1两。这里边的这个米啊，定的是非常高的。朝廷是有意的把这个驻防这个骑兵的米定得高，为的是什么呢？一个是他可以拿这个米，这个兵丁啊，不仅可以养家，这些米还可以拿到市场上去卖，这样卖得的银子又是一项辅助的收入。这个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个比较，就是在清朝一个七品县官的俸禄呢，他当时是七品县官的俸禄每年的银子是45两。我们大家可以算一算了，它就相当于一个领催前锋每年的银的数量，米是22.5担，八品官呢是40两银子20担米，所以实际上八旗的兵饷，每一个甲兵的兵饷，它可以相当于一个七品官的收入，那这个大概平常一般的人可能想象不到啊，一个甲兵的收入是相当于一个七品县官的收入的，那是非常非常优厚。可是呢，当然还有另外一方面，他这一个人的饷米不是养活他自己，而是养活全家，而这个全家的意思不是说他的父母子女妻子，而是还有那些个没有调甲机会的余丁。这个就是当时清朝这个八旗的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特点。这个八旗兵米的发放呢，它当然也有标准，也就是说有的时候就是直接把你发给兵丁，这个在北京的城里是这样的，所以京城里有很多的仓储啊，仓里就是为了给八旗兵发放兵米的。可是在外省的很多驻防呢，就是把米折合成银子，比如说这40斛米它值多少银子，那就按照这个银子来发放，直接发米叫做本色，发银子呢叫做折色。那这个折色里边学问就大了，因为这个粮价是在不断浮动的，有的时候呢这个米就值钱，有的时候米就不值钱，所以呢有到了米这个米价大跌的时候，那八旗收兵丁的收入呢就会急剧的增加，所以粮价的贵贱就和八旗兵丁的收入发生了很多的关系，这样呢往往就成为八旗兵丁和政府之间发生矛盾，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也就是米价一跌就会成为八旗兵丁闹事的导火线了。这是一个挺敏感的问题。京旗呢当然主要是依靠银和米，驻防旗丁呢还有另外一项收入，就是马干银。
就是当时清朝规定，因为清朝的甲兵主要是骑兵了，驻防兵丁每人都要养马，遇到征调的时候呢来乘骑。可是呢，驻防规定的养马数目也不一样。到了后来呢，就是这个养马呢也要给他们草豆，这些草豆呢也有本色和折色之分，也就是说根据当时的粮价的浮动有多少。这个马后来就是越来越少，可是这个费用并没有减，并没有那个真，就是费用还保持着，所以马后来没有了。可是这个草豆，也就是马干银，清朝政府还是照样发给骑兵，所以当时人把这个呢就叫做人吃马，成为驻防兵丁的又一项收入。我简单的回过头来说一下，就是他的八旗的骑兵，就是甲兵，他主要的收入在旌旗就是粮和米，就是也叫做钱粮。当时的清朝的时候，这些旗人呢就有一个俗称叫做铁杆庄稼，因为这个东西是不管什么样的情况他都会在按时按月去领取的。驻防旗人呢除了粮和米之外，这除了银和米之外还有一项收入，就是马干银。总而言之吧，就是清廷对八旗兵丁的一切都采取了包下来的办法。清朝的这个雍正皇帝曾经说过，他说古来养兵啊就没有像我们这个清朝政府这么清朝皇帝这种养法的，没有养育满洲兵丁这么重的，不仅是每个月得到的钱粮要数倍于绿旗的兵丁，而且一年所得的米也可以养活好一家的很多口人。除了这个之外，清朝政府还会为骑兵建造房屋，承担房屋的一切修缮费用，遇到红白喜事呢会发给他们饷银，如果有迁移的情况，一切都由官为他们置办，沿途的一切用度，甚至呢他们出差的，就是出差的时候还有出差的额外的补贴，就好像我们现在国家机关的工作人员一样，我们出差每天比如说给3两的伙食补助，就是这样的东西，一切都由国家来包。所以呢从此其人就把食粮当兵作为唯一的出路，完全依赖清朝的豢养为生。这种做法它是有利有弊的，利是什么呢？就是它可以使这些八旗的旗人呢完全不为谋生来发愁，他们就可以全心全意地投入到为清朝统治者夺取天下的战争里去，同时呢是大大加强了兵丁对朝廷的依赖，说的好听就是对朝廷的忠诚，其实就是一种依赖。可是这种依赖呢反过来也造成了非常不利的影响，因为他们完全是要依赖朝廷为生的。清朝政府就后来就有规定，就是你是完全依赖钱粮为生，所以你不可以从事任何其他的职业，不能，你的土地反正是已经丧失了，你也不能去当工，也不可能去做工，尤其是不可能去经商，也不可能去做任何其他的事儿，专心的去为我打仗。那这样的话，如果这个粮饷少了，粮饷没有了，那他们怎么办呢？所以他们就完全丧失了独立性。这么一来呢，就是他这个束缚非常的严格。这个东西后来的危机也是逐渐的产生了，同时清朝政府自己也背上一个越来越沉重的包袱。这个怎么说呢，就是由于这些人他们只靠他的钱粮为生，那后来他们人口越来越多之后全都靠国家养着，国家呢他的财政收入一旦越来越少的时候，他们就成为一个很沉重的包袱，这也是后话。另外还要说一句的呢，就是在京师和直省的驻防旗人，他们入关以后是向职业兵转化了，可是呢这只限于入关之后的北京的和各直省的旗人，而不是说所有的八旗兵丁都这样。